怎么接都接不上去，没法接。我不知道当初是怎么验收通过的这个消防，整栋楼人全部入住了。我不知道当初的时候这房子是怎么验收通过，怎么交的房。1月31日晚，贵州市鼻烟区政府新闻办公室发布情况通报。2024年1月30日21时49分，贵阳市鼻烟区消防救援大队接到群众报警称，中山1号甲栋2单元14楼一居民家中发生火情。21时50分，消防救援力量立即出动。22时25分，呼救结束，现场救出1名被困人员，并立即送医救治，经全力抢救无效身亡。经初步调查，起火原因系燃放烟花爆竹，火星溅入室内引燃杂物所致。救援过程中发现消防栓因水带接口缺失，无法正常使用。火情发生后，鼻烟区第一时间启动应急响应，全力做好消防救援、善后处理，并同步组织开展对涉事小区的消防隐患排查整改工作。针对救援过程中发现的问题，鼻烟区政府已成立工作组开展调查，相关情况将依规进行公布。